酒，无限畅饮，喝不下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有个完全不认识的金发女现在我床上？为什么我连衣服也没穿？我只记得去灌苹果酒畅饮，不是吧？闯祸了！完了！你大早上的又要干嘛？我会负责任，虽然。你刚刚说啥？没，我做噩梦了而已。搞什么？这城里一晚上还不够？还是不对啊！今晚算是，旅行者，你的床归我了。